4月25号的10点多，在金华武义的一家泡沫厂发生了火灾，接警之后民警立即赶赴现场进行救援。画面中泡沫厂房已经被大火和黑色浓烟吞没，形势非常危急。那边之后发现是一个泡沫厂，在厂里面有很多的塑料制品。由于工厂仓库里存放着的都是易燃的塑料泡沫，不及时处置，火势迅速蔓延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于是民警迅速行动，20分钟内就转移了100多件易燃物。同时民警还要求工厂负责人对在场的工人们进行清点，确保所有人员安全疏散。你点了没有？来，全部叫过来，一个一个点了，不要让他们叫到，叫他们全部过来，全部排好队，看一下人。你们去那边再去看一下那边人，疏散一下，每个人站一个点啊。最终61名工人和附近群众全部被安全转移，并提前为消防车保障了安全通道。消防队随后赶到现场，很快将火势控制住。中午12点半左右，明火被成功扑灭，工厂损失惨重，所幸因疏散及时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目前起火的原因还在进一步的调查中。记者王延渊编辑报道。